内蒙古草原诗院祝全天下的父亲，继父亲作者王先梅播音百合，来自草原诗院 CR 0:06:20，草原诗院现代诗。父亲节快乐，继父亲，作者王先梅哟。一转眼，不知不觉迈进六月，六月鲜花烂漫，绿树成荫，摸不去对父亲深深的怀念。遥望天空，一片开蓝，我摘一朵白云，表达对您的哀思。把轻轻柔柔的过往汇聚笔端，书写父爱如山的平凡与艰辛。六月啊，忘不了父亲那一幕幕的爱和关心。您曾经多少个白天与黑夜，千回百转，更忘不了那默默在里没有月亮的夜晚，让我已成为永久的思念。六月啊，雨绵绵，泪涟涟，双睫一道又思念。父亲，昨天的生活担子重如山，长年累月把您的腰压弯。父亲，昨天您脚下的路步步是艰难，日积月累把您的身躯浸染，去境的路途虽艰难，您还是坚强不屈的走完。父亲，您心中有爱，掌心有暖，与人为善，灵魂在没有阳光的地方绚烂。在这个六月，儿女家乡欢聚言，家乡面貌焕然改变，生机一片盎然。看着您曾经与我们居住过的老屋，让我思，让我恋，碰撞着我的心田，默默地把您想念，轻轻地把您呼唤。父亲啊，您的一生让我永远在思念，下辈子如果有约定，报答您似海深的恩情。今天在这个特殊的节日里，为您献上六月的鲜花，表达儿孙们对您的牵挂父爱。作者银泉，正明天父亲节，虽有感动，虽不成心，但也是心声。小时候的父爱，是是我为他的未来，是他太阳。少年时父爱是亲切小孩，是恨铁不成钢的严厉。长大后，父爱就像灯照亮我们，一点一点耗尽自己。而今我在地上，父亲在地下，剩下的只是无尽的思念。银泉正，1962年出生，呼和浩特市土默特左旗北石洲乡农民，80届高中毕业，爱好文学，初学写作。父亲崔京浩，父亲草原诗院绝句。父亲节快乐，父亲节继父亲运。陈国林，家严离世20年，儿女多人养育间，每到佳节团聚日，相逢总在梦相圆。父亲节说父亲，王真，为父职责大比天，家庭重任已肩担，养儿育女谋生计，学业成人需把关，双节自父亲幸运。思雨，香甜米作为谁人，故里难寻我父亲，生恨命苦心祷告，佳节继续笑三分。父亲节有寄幸运，梦回故乡，笔下万言总是痴，自如陪伴更真实，奈何此去三千路，这个东来那个西，父亲节一先父，傲雪寒梅哟。几世修来血脉连，儿时喜难绕身前，神情遥寄天边月，度余生期半覆面。父亲刘和刚，儿行千里母担忧，草原诗院律师。父亲节快乐。父亲苏常德，一代黄烟熏白头，三中老酒解烦愁，清明路上熬尘世，汗洒田园在牧州，荣辱不经春夏过，年粮莫自口粮谋，慈恩如日当豪杰，为岸应荣皆可欧，感父恩。张文举，老父亲双亲九旬，一生拼大力艰辛，离乡创业岸边赛，历世齐家万岁轮，子女成林甘雨节，门庭放菜烛光明，夕阳渐落心安逸，更奉于为爱后人。2018父亲节感怀，动动先是香甜苦累忙，遮风挡雨尽夕阳，持家重担肩头挑，月子深情肚里藏，即便完工谈岁月，平生白雪历沧桑，不求写贵生名刻，未愿爹妈受路场，怀疑父亲幸运。高振荣，每年今日被思亲，常梦闲容泪染巾，通话兵凝兄励志，既坚既望内修身，薄衣旧袜非也苦，但饭出茶是赚真，养育前天地后，得则策立众儿孙。父亲张国生，嚼圆锅骨劲如牛，一辈钟情美地球，爱唱山歌花日月，吃米田野写春秋，双图雪暖青丝变，雨打风吹汗水流，梦绕胸中心气足，困难天大不言愁。父亲心运，呼鸿望，
望子成龙霸世忙，呕心沥血早年亡，言辞教养而孙正，人煞皆传祖为光，几代黄烟寻岁月，待古白酒暮沧桑，一生无悔春残意，土尽芬芳满诗香，老爹辛苦心运如此，父亲是个采煤工，一盏矿灯照景明，奉献一生人已老，慢来及闲庭还行，心胸开朗少装饰，只向你为多重情，不揣世间名与利，但求欢畅乐无争。父亲节随笔寒风，平常心态是无争，谁与风霜抵旅行，酒至如梭穿细过，双肩似铁把家撑，年轮不该是高义，血脉永恒柯子晴，该学乌鸦多反哺，传承孝善莫虚名。2018年6月15日，忆父亲心愿，牧野仙人，魁梧四柱山，沉默不繁言，悲快应一月，压叶半带烟，风尘捐者面，生计条弯间，清苦终身度，追思泪渲染。2018年6月11日，父亲节追思，苏红，慈祥面目一如常，一世勤劳两鬓霜，梦幻成真归地府，灵魂绕雨入天堂，烟丝半带容朝雾，烧酒三杯半目光，念在追思魂不绝，父亲接力记哀章，老父送云离，老父平生意志强，肩扛日月度沧桑，隐妻与子谋思远，处事交朋意气场，再有闲言能忘却，美龄大事敢担当，乐观豁达人康健，笑看芙蓉梦也香。凡父亲的手空冰仪，肩上成双十座山，威仪驼岭向云间，春秋风雨难轻跨，日月沧桑窗显冠，撑起全家两脊直，落灰百岁被腰弯，哭完老子亦无力，还想牵儿去远攀。2018年6月16日，忆父亲云英，残月窥窗忆父亲，清风携往入怀贫，行囊一路沧桑满，开展三千岁月心，书往谈来负重任，残风引路持家琴，夕阳今晚更怀念，无限忧思寄语，父亲心愿私语，默默无闻数父亲，德高望重近相邻，一肩挑起千斤担，双手耕耘万亩林，前弟胸怀做奉献，爹娘角色越常人，慈恩似海心难报，大儿如山后代影，忆父亲心愿取绝中等身材貌特详，实为段自性绝将，一生坎坷不言苦，办事艰辛自己扛，手巧心灵刘美玉，淳朴良善远明祥，教儿育女行正道，特以为公号气扬。2018父亲节感怀，动动闲事香甜苦泪忙，遮风挡雨尽夕阳，时家重担肩头挑，月子深情肚里藏，即便完工谈岁月，今生今任可沧桑，不求写贵生名鹤，为愿爹妈受路场，父亲公园民歌红衣，草原诗乐词曲，父亲节快乐满江红，父亲慈林正允，苏常德一世耕耘育儿女，持家扶老但日月爱如天阙，子孙合抱却一脉相承尊祖训，举眉星夜逢人笑，骨肉连恩重比南山，皆知晓春秋月时光少，烟容在寒烟渺，我忙天涯走，烈随身老，先到暮年自父母，情归故里寻芳草，卸甲仙扶鞍化斜阳，清风号清平月，端午祭屈原新韵成国林，又到端午蜀宋江中主，屈子雄才哪留处，便是他乡一土，父楚辞透人读，汨罗降底葬如，骚体流芳百世，昏君皆命遭诛，西江月致敬父亲张殿军，仗义扶危济困，乐时行善德高，风霜雨雪一肩挑，足下沧桑多少，岁月无情荏苒，寒来暑往操劳，园中小树细心雕，喜见节桃相报，识别二维码关注我们，长按二维码关注我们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